因为这个政府阿爸，因为这个政府看起来很独裁，所以要上街头。上街头呢，就是在明天台湾的时间12月25号下午的2点钟要走上街头，有一个素还真的运动。当然呢，彭批之前讲说跟这个孙文总学校的校长张亚中，那要一起来这个，希望赶快的还原真相。彭批可不可以透露一下，明天会以什么样的方式来跟现场的朋友互动，或是现身？这是一个好问题。首先你要确定我现在在哪里。对，我不知道。现在有几种可能性吗？一个我在飞机上喽，一个我在桶子里喽，就是在山板上面喽。另外一个是我根本早就已经在台湾喽。我相信你在桶子里。今天的连线比较不稳，所以那个海浪上啊，这个起起伏伏，那个连线。对，你们看我现在这样，有点摇啊，有点摇。对对，所以好啦，反正不管怎样，明天我一定会跟大家见到面。嗯，用什么形式见到面呢？这个就大家自己发挥了，自己想象了啊。嗯，那。听说明天天气不太好，不过没有关系，我觉得这些外在的因素都不会影响我们追求真理的一个决心。那我觉得不要分党派，因为我们大家都在追论文的真相，这才是台湾社会理性成熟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实践的过程。那当然所有的群众运动都会有很多刺激团体，那这些刺激团体各有各的理念啊，我希望就跟论文们每次在法庭前面开庭一样，不管是蓝的是绿的是统的是独的，大家都一团和气。真的，这个画面是以前群众运动很难看到的，可是在法院论文们开庭的时候确实就是如此。我觉得这是一个很美的画面。嗯，因为政治主张政治立场那是人的思想自由，那是人的言论自由，但是涉及法律触法诈骗，这就你就不能再说这是你的自由了。所以我们就要不分党派，不分族群，不分老少，不分蓝绿政党，其实大家要追求的事情应该是一样的。这个时候如果我们不能为台湾社会讨回公义，我觉得以后这个社会会越来越腐败，会没有办法建立一个良善的体制。这件事情对我来讲是很重要的事情。对，刚刚彭批特别讲到，其实台湾过去你会觉得政治的光谱当然有什么极统极独或是极蓝极绿，不管你怎么称呼，深蓝深绿，但是呢发现越来越多的大家共同的目标或是共同的想望都是说，我要追求真相，我要反对这个霸道独裁的政府。就你就会发现真的蛮可爱的，现在居然有了共同的目标。昨天我也在跟那个就是太太来讨论这个事情。哇，我觉得大家因为大家都看不惯现在的政府的所作所为，或是说蔡总统包括论文们的事情，到目前为止自己都没有好好的清楚的回应相关的质疑，回应相关大家摊出来的证据，明明这么明显，为什么不自己来说自己的论文到底是怎么来的这件事情。我发现不管你是有过去有什么样党派色彩，或是你主张国家未来是要怎么走怎么样方向的人，大家有了共同一致的目标。所以刚才彭批说希望大家明天一起的来走上街头，而且不要分党派，不要去互相的好像会有一些觉得有隔阂啦，或是有一些冲突等等。但我要问到一个人，这两天的话题人物，你看到这个关键字现在应该看到韩国瑜，然后他最近是畅销作家了，就是说 也出书了。彭批不知道之后出书有没有要跟他尬一下这个销售量。韩先生来敲门，论文门正好也是个门，有没有可能不分党派嘛，然后不分这个彼此。韩国瑜说他这次的付出是希望有机会为老百姓做事，他当仁不让。过去当然我知道在芝加哥你们有交谈过，有交流过，接下来会不会有希望说在这一部分也希望他可以跟他聊一聊，然后说不定他来发发声，有没有这个可能？哦，我跟他在这个 LINE 里面是一直保持互动。那他给我很多鼓励，他常常打气，他说哎呀，他跟我说你文正你太辛苦了，你太辛苦了。说不会，我说我觉得蛮好玩的。那我很高兴看到他在
选完之后，沉寂了一段时间，再整装待发，重新出发。因为我刚刚在他选完后一段时间，我们有一个饭局，其实就是我跟我太太，还有他跟王浅秋，我们就是几个人。哦，上次也看到他跟他的夫人，我们都有一些短暂的这个聊天啦。其实我有跟我的老朋友，我跟韩国瑜认识了30几年。我跟我大学时代的老朋友，很语重心长地跟他讲，我说，你现在最大的资产，就是你已经被这个赤裸裸的抹黑了一轮呐。我说你现在的状况就是万箭都不会穿心，这是你最大的资产，不要浪费这个资产。我说那你就勇敢地继续往下做一点，我觉得值得做的事情。我有跟他稍微沟通了一下。那我相信他的付出是台湾社会的另外一个力量的来源，因为现在的执政党实在，太现在修阿爸哈，实在跳奥者哈，所以我觉得所有有心出来监督这个执政党、制衡执政党的，我觉得不分党派都应该给予支持了。所以这个就是你，他会出来做一些事，然后你他也在 LINE 里面鼓励你现在正在做的事情。不过呢，不会，你们之间的交流就是大家不用把话讲得这么的明白清楚，但是互相往共同的方向在努力。刚才彭批的意思大概是这样的吗？对。是这个，当然刚才也透露说你们常常赖来赖去，然后他说你现在做的事情很辛苦，因为他可能自己也感同身受了，就是对抗蔡政府，尤其是掌握了所有的国家的资源的时候，是真的你会觉得有时候排山倒海的压力来。那当然呢，希望明天呢，因为可能明天天气不会那么好，然后看起来温度也比较低，所以明天如果会走上凯道，会去参加素还真的这一些朋友们，大家要记得保暖，要注意安全。那今天差不多时间也到了，然后也要谢谢彭批今天在台湾的耶诞夜，你们明天是耶诞夜，那祝平安喜乐，谢谢彭批。平安喜乐，祝大家圣诞快乐。好，如果我们开箱，记得大家记得要来订阅，然后记得帮我分享出去，帮我跟大家说都要来订阅，论文们开箱，我们下周见，拜拜。